你是否有过这样的经历？明明前一天还精力满满，和某个人见了一面，聊了一次天，回家后却像被抽干了所有力气，瘫在沙发上连动都不想动，甚至会忍不住翻来覆去想，是不是我哪里做得不好？是不是我真的不配拥有轻松美好的关系？如果你有过这种感受，千万不要不当回事。今天我们要揭开人际关系里最隐秘也最伤人的陷阱，那些潜伏在你身边的能量吸血鬼，正在用你察觉不到的方式，一点点啃食你的灵魂，消耗你的生命力。欢迎来到宇宙力量，这里是灵魂觉醒与内在丰盛的聚合场。接下来我们不聊空泛的社交技巧，只拆解最关键的人际关系破局逻辑。我会带你看清3个让你毛骨悚然的灵魂警报，每个警报背后都藏着真实的经历、心理学的底层逻辑，还有你看完就能用的破局方法。准备好，让我们一起从被消耗的泥沼里走出来，重新夺回灵魂的主权。第一个灵魂警报是情绪过山车式相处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人？上一秒还对你热情似火，把你夸得像天上的星星，说和你在一起我才觉得开心，你是我见过最懂我的人。可下一秒，不知道哪句话没合他的意，他就突然冷若冰霜。你发消息他不回，你打电话他不接，等你急得团团转，开始自我怀疑的时候，他又会轻飘飘地冒出来，说我只是太在乎你，怕你不在乎我。我冷一点，是想看看你会不会主动找我。而你就像个追着他情绪跑的木偶，每天猜他的心思，怕他不高兴，拼命想找回他最初的热情，却把自己搞得精疲力尽。我有个听众小林，就曾陷在这样的关系里整整半年。对方追求他的时候，每天早上会绕路给他送热乎的早餐，记住他随口提过的喜好，甚至会手写长长的情书，说她是全世界最特别的女孩。小林本来是个很独立的人，可在这种极致的热情里，慢慢放下了防备。可在一起还不到1个月，对方就开始变了。有一次，小林因为加班，没能及时回他的消息，等他忙完联系对方时，却发现自己被冷处理了。对方要么隔3、4个小时才回一句没什么，要么就说你心里根本没我，不然怎么会忘了回消息。小林一开始觉得是自己的错，主动道歉解释，甚至推掉了同事的聚餐，就为了陪对方。可他越妥协，对方的情绪起伏就越大。有时候前一天还一起规划未来，第2天就因为一点小事说我们可能不合适。小林被折磨得整夜睡不着，工作时频频出错，甚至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不懂怎么爱人。心理学大师卡伦·霍妮曾说，焦虑的人总在追逐不存在的安全感。从心理学角度看，这种忽冷忽热的相处模式，本质是间歇性强化的操控术。就像驯兽师训练动物，不会每次都给食物，而是偶尔给，偶尔不给，让动物永远抱有期待，不敢离开。这类能量吸血鬼也是如此，他们不是真的爱你，而是把你当成满足控制欲的情绪玩具，用你的焦虑和不安来确认自己的重要性。你越追着他的情绪跑，他就越觉得这种操控有效，只会变本加厉地消耗你。如果你现在正经历这样的情绪过山车，请立刻停下自我怀疑，做这2件事。第一，停止自我归因。一定要记住，他的冷，他的忽冷忽热，从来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，不是你不够好，也不是你不懂事，
只是他用来操控你的手段而已。不要把他的问题当成自己的过错。第二，建立情绪防火墙。当他开始冷你的时候，不要急着找他，求他回应，而是把注意力拉回自己的生活里，去做你喜欢的事，比如泡一杯喜欢的茶，读一本没看完的书，或者约很久没见的朋友出门散步，让自己沉浸在能带来能量的事里，让他知道，你的情绪不会被他牵着走，你的生活也不是只有他。当你不再围着他的情绪转，他的操控自然就会失效。第二个灵魂警报是他永远在演受害者，而你永远是罪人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人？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错的永远是别人，他永远是无辜的。项目没做好，他会说，都是你当初没配合好，不然怎么会这样？他自己忘了约定的时间，会怪你没提醒我，你根本不重视这件事，甚至他说了谎被你发现，还要反过来指责你。太敏感，不信任他，把自己塑造成被冤枉的可怜人，而你明明没做错什么，却总是被他说得哑口无言，甚至会忍不住反思，是不是真的是自己太计较太苛刻。读者阿凯就和这样的人合租过，那段日子成了他最煎熬的回忆。他的室友从来不会主动打扫卫生，外卖盒、脏衣服堆在客厅，有时候都发臭了。阿凯提醒他的时候，室友却一脸委屈地说，大家都是年轻人，何必这么斤斤计较，一点包容心都没有吗？有一次，阿凯要赶一个很重要的项目报告，熬夜在电脑前工作，室友却在旁边开着最大音量打游戏，还时不时发出大喊大叫的声音。阿凯实在忍不住提醒他小声一点，室友却翻了个白眼说，你自己抗压能力差，不能专注工作，还怪我吵到你吗？那段时间，阿凯每天都活在自我怀疑里，总觉得是不是自己真的太苛刻，是不是自己不懂与人相处。直到后来他搬出去，和新的室友一起住，才发现原来正常的相处，可以不用每天被指责、被甩锅，可以不用总是自我反思。荣格曾言，人们会想尽办法，哪怕是扭曲事实，也要逃避自己的阴影。这种永远把自己当受害者的人，本质是在用心理投射的轨迹逃避自己的问题。他们无法接受自己的懒惰、自私、不负责任，所以就把这些阴影投射到你身上，让你替他的错误买单。你越自责，越妥协，他就越觉得自己无辜，越会变本加厉地把所有问题推给你，直到把你所有的能量都榨干。遇到这种甩锅王者，不用和他争辩谁对谁错，记住一句话，只谈事实，不接情绪。比如他说都是你害我迟到，你不用急着说我没有，也不用跟他解释你有多早就出门，只需平静地说出事实。我们之前约好9点在楼下见面，我8点50就到了，一直等到9点20你才来。不用带任何情绪，也不用指责他，就只是陈述事实。当你只锚定事实，不被他的受害者情绪带跑，他就没办法把你拖进内耗的泥潭，你也能守住自己的能量。第三个，也是最致命的灵魂警报，它会一点点摧毁你的自我价值，再用偶尔的甜头让你离不开它。就像把一只青蛙放进温水里，慢慢加热，青蛙一开始不会觉得疼，等它意识到危险的时候，已经没有力气跳出去了。这种能量吸血鬼就是用这样的方式一点点锁住你的灵魂。学员小雅就曾经历过这样的精神控制。
他从小就喜欢写作，学生时代就拿过不少作文奖项，工作后也一直没放弃这个爱好，经常会写一些短文发在社交平台上。后来他认识了一个人，对方一开始会夸他写得好，说你的文字很有力量，我很喜欢。可慢慢的，对方的评价就变了。小雅兴奋地分享新写的文章时，对方会皱着眉头说：“你这文笔也就自己自娱自乐，写得这么普通，根本没人会看的。”小雅难过的时候，对方又会偶尔给点甜头，说：“不过没关系，虽然你写的一般，但在我心里，你还是很特别的。”就这样，在否定和偶尔肯定的循环里，小雅慢慢开始怀疑自己，觉得自己的写作水平真的很差，甚至不敢再发文章。后来有一次，她鼓起勇气把一篇旧作投稿给了一个平台，没想到竟然被发表了，编辑还夸她的文字细腻又有温度。那一刻，小雅才突然醒悟，原来不是自己写的不好，而是对方一直在刻意摧毁她的自信。存在主义哲学家萨特说：“他人即地狱。”从哲学层面看，这种操控就是存在主义式的精神控制。这类人自己没有稳定的自我价值感，就通过否定你的价值来抬高自己，让你觉得只有他会认可我，离开他，我就什么都不是。他们把自己变成你的地狱守门人，用你的自我怀疑困住你的脚步，让你再也不敢离开他。如果你正被这样的价值摧毁操控，请立刻启动双重建构计划。第一，外部价值锚定，不要只听他一个人的评价，把你的作品、你的成就分享给信任的朋友、家人，或者行业里的前辈、导师，听听他们的客观反馈。比如你觉得自己工作做得不好，可以问问领导，我这次的项目有哪些做得好的地方，哪些需要改进。你喜欢写作，可以把文章发给同样喜欢写作的朋友，让他们说说真实的感受。这些外部的、客观的反馈会像一面镜子，帮你看清自己的真实价值，打破它的单一否定。第二，每日自我肯定，每天睡前花3分钟，拿出一张纸或者在手机备忘录里写下今天我做到了什么，不用是多大的事，哪怕只是今天按时吃了3餐，今天认真完成了工作任务，今天帮同事解决了一个小问题。这些小事都是你存在价值的证明。坚持下去，你会慢慢重新找回对自己的信心。当你清楚地知道我是谁，我能做什么，他的精神绞杀就再也无法伤害你。回到最初的问题，你身边的能量吸血鬼是不是已经拉响了这3个灵魂警报？情绪过山车的操控，受害者剧本的甩锅，价值摧毁的绞杀。很多人在被消耗的时候都会选择忍耐，觉得忍一忍就过去了。也许他不是故意的，可实际上能量的消耗是潜移默化的。当你觉得撑不下去的时候，可能已经被榨干了大部分生命力。所以别等被消耗到极致才觉醒，现在就是你破局的最好时刻。最后留给你一个自我检视的问题，在一段让你觉得疲惫的关系里，你是不是为了维持和平，为了不让对方不高兴，悄悄牺牲了自己的感受、自己的爱好，甚至自己的价值判断？如果答案是肯定的，请记住，冥想大师萨古鲁曾说，真正的自由是从消耗你的一切中优雅的抽离。真正的灵魂自由从来不是勉强自己忍出来的，而是从敢离开消耗你的人开始的。你值得被好好对待，
值得拥有不内耗、不疲惫的关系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希望今天的影片对您有所帮助，请别忘了点赞、留言和订阅。我们在下期影片再会。